这群狒狒正在马路上遛弯，突然之间，狒狒一阵惊慌，迅速往前跑。花豹很快就冲了出来，可是成年狒狒返回来阻挡花豹抓小狒狒，成功把花豹按在了地上。通过慢镜头可以看到，虽然花豹抓住了其中一只狒狒，但是它没办法应对周围的多只狒狒，不断被攻击。花豹意识到没办法打不过这群狒狒，只能放弃这次捕猎，朝着路边跑去。狒狒们追着它跑了出去。要知道，狒狒的战斗力也是很高的。从花豹的方向可以更直观地看到，花豹接近狒狒后，迅速就冲了上去。附近的狒狒立马逃跑，可是半路上遇到了成年狒狒的强烈阻击，双方扭打在一起，让花豹没办法起身。周围的10几只狒狒一起攻击，让花豹吃了大亏，只能起身逃跑，放弃这次捕猎。